国立历史博物馆展示的项目非常多，但是其中有一个部分就是关于我们生活的方式，是我们展示的重点之一。民俗婚礼生态展，当时候这个开展的时候，根据记录，4天之内涌进了12万人参观，哦，可见呢是引起相当大的这个共鸣。那我们想象就是说，博物馆过去一直都是在展示艺术作品跟古代文物，很少把我们这个生活当中的重要的这样的一个庆典在博物馆里面再度呈现，所以引起了民众的注意，我想是理所当然的。那也因为这样呢，像林志信老师这样的一个艺术家，在观看到这样的一个展览在博物馆里面呈现，我想这个共鸣会更深刻，所以能够引发他的这个创作，我们也觉得与有荣焉。结婚是一生可以说是最重要的、最庄严的一个仪式。在那个时候，突然间，历史博物馆公布要在台南办古礼迎亲，引起一阵的骚动，大家很期盼能够看到到底清末明初迎亲是怎么样的情形。所以那一天呢，在那个台南的各街道、大的街道，可以说热闹非凡。那我是跟随了这个队伍，一直一直记录，从第一个炮架一直记录到最后那个小旧竹，所以这张作品可以说整个画面就是当天的纪实的一个行列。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以前的人对婚姻这样的一种重视，或者专业来办这个婚礼。幸好这个机会，我认为我有保存这个文化的一个内心，感到有一种使命感，把这张作品能够记录下来，给以后的人了解我们传统的一个迎亲的文化。其实我说，在我们现在的社会呢，年轻人不想结婚、少子化的社会，我觉得迎亲图带给我们更大的启示。传统里面这么重视迎亲的一些礼俗，我们现在呢透过这些礼俗里面呢去了解台南当地的习俗，并且会了解到台湾这么小，其实每个地方它的风俗还是有很多的不一样。那除了婚俗之外呢，在生命礼俗里面做展会嘛是同款啦，全台湾也是只有台南人做的最慎重啦，呼吸啊做展会钻过那个七彩牛妈的这个纸亭，或者是七彩牛妈都以后呢，伊就变成人啦。所以台南人的这个成年礼做展会是做的最慎重的，庙会活动保存的最完整还是台南，因为这些庙会保存了很多的台湾的传统艺术，因为这个文化的高度所以呢，它保存了很多传统的文化，这是别的地方没有办法比较的。台湾传统婚俗，从媒人提亲到下聘迎娶，有着完整的一套礼俗规范。六礼包含纳采、问名、纳吉、纳征、请旗、亲迎，这六件事情呢都是非常的重要。问名就是合八字，纳吉呢其实是小定，纳征呢是大定。请旗呢就是提日子，最后呢我们说亲迎，也就是所谓的迎亲，也是人生大事的即将开始，那也是我们这次整个故事的一个典故来源。所谓的合八字啦，哈，合八字哈就是在盲婚哑嫁的时期，哈，男女双方都不认识，那不认识的状况下呢，我们需要透过媒人去媒合。
去拿了对方的八字以后，我也请这个择日的老师哈来看一下他们的双方八字是不是合的。我们拿了对方的生辰八字哈以后，拿回家要放在供桌上面，放三天，三天里面呢都不能有任何不好的事情，这个代表祖先有同意了。所以呢叫三日清吉啊，三日清吉以后呢，祖先有同意了，我们才往下走。如果没有呢，我们可能就是变成说要再换一位。合的话呢，我们就直接可以交换八字以后，然后就往下走，订婚，然后结婚。目前呢，五婚俗六礼里边其实并没有消失，只是它被简约成四大礼俗啊，提亲、订婚、结婚。连他做客其实是一样，是保存了非常的传统的一些华人的婚俗文化。清迎即是我们说的迎亲，这是六礼中最隆重的一个环节。在古代，人们是徒步或骑马抬着花轿去迎娶新娘，出发前往新娘家的路线跟亲迎新娘回男方家的路线不能是同一条路线，这是象征在婚姻的誓约下不走回头路的意思。台湾传统的婚俗其实到现在几个要素都没有改变，第一个就是说走在最前面的能够放炮鼓啊啦，放鞭炮的。第二个呢，会有一根竹子哈，竹丝啦哈，五头五尾，然后代表节节高升，或者用甘蔗，那么上面跳一块生的猪肉，它是黄鸡北虎耍白虎煞，因为咱台湾民间认为北虎耍会伤到新娘，所以呢，用一块生的猪肉，如果白虎出现的时候，一对叼走猪肉就不会伤到新娘。米筛又称咪胎，与胎儿的胎同音。米筛过去的习俗是绑在轿子上，当新娘出轿时，媒人婆会拿米筛罩在新娘头上，表示保护新娘。现代则是放在新娘车后方，都是保护新娘的意思。另外，在迎亲队伍中还可以看见的就是嫁妆，常见的像是布帛、钱财、衣被、家具等。除此之外，如果有泥土，则代表嫁妆里面包含田或土地，因此古代扛嫁妆游街也有炫耀财富地位的意思。在整个队伍的最后，一定会有一个人提着马桶，马桶的意思呢，叫子孙桶啦，子孙桶啦，跟官官，子孙就会中状元。啊，那子孙桶放家家吼，新郎在金做杯。民间还有一样必备的嫁妆叫做子孙桶，因为排在迎娶队伍后面，又称尾担，包含便利用的马桶、洗澡用的脚桶及产儿用的腰桶等三项器物。迎亲当天，女方要把子孙桶用红花布包起来，跟在迎亲队伍后头。从新娘一进门就开始高唱：“家孙桶过河顶，夫妻同心万事成”，有传宗接代之意，期许女儿风光嫁入夫家。队伍中最后一位是新娘的弟弟，古礼中他会提着灯笼前往新郎家中点灯，象征天丁，含有早生贵子的意思。过去的新娘今天要结婚，大部分都要订刀棍和八仙菜，那是南方，南方是爱挂刀棍的，刀棍是挂在咱客厅喜气洋洋，八仙菜挂的吼是八仙到领导吼，到领导到领导，我们家里叫吉祥大赚钱，跟财源广进。啊，女方要嫁娶要嫁，一定要订一个宫灯，含一条刀棍，一条八仙菜，
要送去的南方，拢是安尼做的，贵是安尼。像现在来讲，就是说送饼当然是简单的 啊，有些人就直接寄过去，那有些人更干脆就在餐厅的现场发。可是按照台南的传统做法，送饼是一定要跟喜帖一起过去，而且通常是我主人家，我要派人送到客人家去，然后邀请对方来参加我们的典礼。这个动作做完之后，对方他会拿着红包来参加你的典礼。那第一座座内面啊，伊伫新乌桥头前，迄阵叫做八音。伊八音哦，伊个基本配备就是有鼓、有锣、有抄、有唢呐，搁一挂弦呐。哦，这就是伊八音的基本配备。八卦伫个迄落结婚的场合的用到的所在，大概同款，你嘛是像讲咱有拜天公，还是讲哦咱。因为捡下送葱嘛，咱有可能请一边，迄落歌戏，啊，因为咱请着歌戏是较早，因为这样是较感性啊，咱拢用落一段，较早就是拢真人演出，就是请八卦了了。现主是因为演变到遮，有人有可能无请布袋戏兼歌戏，所以伊可能就是请八卦来类似阮叫闹台，啊，同款嘛是有扮身的动作、笑声的动作，只是阮无穿戏服在伫遐。啊，不过同款嘛是有遐个笑曲啦，遐个部分表现出来。这个鼠老鼠要让人家看起来充满喜气、充满欢喜，而且是一个过年的气氛，我就决定说。把老鼠拟人化，然后结婚用传统的一个迎亲的花轿来迎亲。这个要画 老鼠的这个生肖，真的我是很花周章。那么我就想起民间有一个有趣的小故事。古早时代呢，这个老鼠女儿哈、哦，长得很漂亮。啊，到了适婚年龄应该要出嫁了，这个老鼠爸爸跟老鼠妈妈呢就要帮他找一个最优秀的女婿，但是呢都是对象是上盖优秀的嘛，不知道，所以老鼠爸爸妈妈就出门了去找未来的女婿。啊，一出门了看了太阳普照大地，万物如果没有太阳的话大概就死光了，他们两个都认为对这个太阳是最伟大的，那我们把女儿嫁给他。老鼠爸爸妈妈呢找到太阳之后呢，这个太阳说我哪有什么伟大，我一点都不优秀，这乌云一飞来吼，我就立刻被挡住了，我就黯然无光。这老鼠爸爸妈妈就认为那最伟大的应该是乌云啊，他就去找了乌云。这乌云公我没有什么优秀了，我哪有优秀，你看风一吹云就飘散了，所以我一点都不优秀。老鼠爸妈呢就去找了这个风，风说我也没有很优秀，你看风吹哈，你看只要一道墙就可以把我挡住了，哦，我的水没归啊，所以呢，我一点都不伟大。啊，这些老鼠爸妈呢就认为那最伟大应该是墙吧，就去找了墙壁，墙壁就说，我虽然能够挡住风，可是你要知道我最怕的就是老鼠，因为老鼠会挖洞，所以老鼠一挖洞我也没办法抵挡。后来呢，这个老鼠的父母就认为，哦，原来最伟大的就是自己，不必去外求了。那于是呢，就把自己的女儿呢嫁给自己的这个族群啊，也就是老鼠。其实呢，我后来呢，为了想了解老鼠娶亲这个典故呢，我去查了一些资料，我发现蛮好玩的，就是我们一般都很害怕老鼠，其实呢，它是非常可爱的，这又让我们。
想到了一个典故，就是台语里面讲的拆一张拆二张拆三尿出啊娶新娘，就是因为呢我们说呢在农业社会呢老鼠呢是非常的被大家所害怕的，那我们说呢我们初一初二都会玩得很尽兴，可是到了初三是刺狗日，也就是比较不好的日子，大家要早早入睡。为什么呢？老鼠要娶亲，所以呢大家要赶快睡觉，然后在老鼠要经过的地方呢放一些米盐或者饼干，然后让老鼠呢有丰盛的嫁妆，希望来年呢他们不要鼠祸为害，让大家能够有一个丰收的一年。所以老鼠娶亲其实有很长很长的典故。虽然古礼迎亲在现在社会已不复见，但是这种传统古礼迎亲对于家族、社会以及伦理、仪节之庄严性，以及其背后所反映出对生命的敬慎、珍视，仍然可以供我们现在人借镜。这也是《礼记》中所说的“婚礼即礼之根本”的意思吧。